说真的，很多人问我阿基医师，我老公打呼噜啊，有没有药吃？你要听真话还是假话？真的没有药吃的。打呼噜的原因有2个：一、操劳过度；2、过度肥胖。给你3个小方法，不妨试一试。一、睡觉打右侧睡，可以减少你打呼噜的声音。方法2，给你2味中药：龙胆草10个 gram， 当归10个 gram， 水600 ml， 泡1小时，大火烧开，小火煮30分钟，睡觉前2小时服用。方法3，睡前按摩合谷穴左右100下，神门穴左右100下，看有没有帮到您缓解你的打呼噜。打呼噜的人可大可小，严重的会诱发气管问题。肥胖的人立刻减肥，操劳过度的按时休息。希望这些小方法可以帮到您。如果是严重的人，一定要按时就医。